家好，欢迎收看七七小妙招。百洁布我们天天都在用，但是百洁布可不只能用来洗碗哦，它在我们的生活中可是能发挥很多厉害的作用呢。接下来快跟着视频一起来了解一下吧。妙用一：如今很多家庭都有电脑，经常用电脑，手掌这里会很难受，时间久了还会形成鼠标手。其实我们只需像这样垫一块百洁布，这样再使用鼠标，手掌就不会难受了，手上也不会形成一个难看的印子了。妙用二：我们也可以在百洁布上像这样用小刀轻轻地割几刀，接着再用橡皮筋把它固定好来，然后往中间插入2根筷子。平时我们洗这种很深的杯子，用手是很难够到的，但是有了这根自制的百洁布神器，清洗杯底就不是什么难事了。妙用三：我们将一块百洁布放到水里，让它完全浸湿，接着把它取出来，放进塑料袋里，然后绑好袋口，放进冰箱的冷冻室冷冻3个小时。时间到了，我们将它取出来。平时出门在外的朋友，每次回老家都会带一些肉类食物，如果担心它们在路上变坏了，就可以把这个冻过的百洁布和食物放在同一个袋子里。百洁布有很强的吸水能力，冻过之后它就会变成一个方便的冰块了，把它和食物放在一起，就不用担心食物会变质了，非常方便。有需要的朋友也赶紧试试这个方法吧。好了，百洁布的妙用就分享到这里了。如果您有不同的想法和建议，欢迎您在下方留言分享哦。更多实用生活小窍门，别忘了关注我。我们下期再见啦，拜拜。